龙部长，你什么时候公开公示董监事名单啊？赶快公布啊！龙部长，这上面的是谁啊？我怎么都不认识啊！这不熟，叫我要怎么选啊？什么？公示董监事名单竟然是黑箱作业？龙部长，拜托啊，你要公正公开的我们的公示董监事名单啊！黑箱作业审查公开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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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那我们再过来哈，再过来，我们最后再喊一次口号来，大家再过来一下。来，公开名单。公开名单。拒绝黑箱。拒绝黑箱。公开名单。公开名单。拒绝黑箱。拒绝黑箱。公开名单。公开名单。拒绝黑箱。拒绝黑箱。好，我们的记者会就到这里哈。媒体有没有要问问题？没有哈，那就感谢大家哈，我们到这边结束。